好，欢迎来到八卦娱乐圈。一年一度的七夕佳节，对于周深来说，势必要搞出点动静来，才符合他劳模的性格。只是没有想到，惊喜依旧还需要周深来创造。后来没有你情人节限定月恋情歌，这首歌的原定发布日期是昨天，但是由于各种原因推迟到了今天。谁知道这一推迟就又验证了某个定律，当事人读欢欢喜喜的情人节或者七夕节的时候，周深总是要送上不一样的祝福，分手快乐，我是你的谁，忘等等，这里面哪一首不是让听众掉眼泪呀？这不，今年还是赶巧又给粉丝送上了后来没有你，时间太住急催住我离去，都还没来得及说声对不起，再配上电影的画面，真的不知道大家的纸巾都准备好了吗？可能是周深也觉得有点过分了吧，他在编辑文案的时候特意避开了七夕两个字，换成了星期四，但是不管怎样，粉丝都记住了，在情人节或者七夕节的时候，单身狗周深总是要让大家哭的。如愿加盟央视七夕晚会，这么重大的日子，缺少一场晚会应该会是最大的遗憾了吧。不过这个遗憾周深也给大家填满，就在刚刚，央视官宣了七夕晚会节目单，又看到了熟悉的名字周深。小编整天混迹各大网站，都没有发现相关消息，这保密工作做得也太好了吧。周深献唱的歌曲《如愿》，上一次周深演唱这首歌曲还是送给毕业生的美好祝福，这一次他将献唱给国家，祝愿祖国山河无恙。里面还隐藏了一个小小的彩蛋呢，周深这次献唱的歌曲是《如愿》，但是在名字的前面并没有标注是第几个节目，小编猜测周深应该是要和如果要写一首诗的嘉宾同台，共同祝愿祖国的航天吧。挑战格子唱化身孤岛的鲸，本来七夕就是要开心度过啊，白天去看电影《我们的样子》像极了爱情，欣赏周深的荧幕新秀一个人包揽整部电影的歌曲的杰作，晚上守在电视机前看七夕晚会，听周深唱《如愿》，多么好的安排呀。谁知道他又给粉丝添加了一项任务，本来周深的歌曲都够难唱了，一首完整的歌曲要全部唱下来，不知道要练习多少遍，没想到有一天还要将歌词分割开来唱，周深一个字挑战着一个字，隔空完整的将这几句歌词唱完。话不多说，咱就来看看网友的评论吧，这种高难度的唱法，我们还是交给周深来完成吧。荧光棒准备好了，这个难度还是交给深深吧，嗓子准备好了，给深深应援了。叫你唱歌，不是叫你让歌变离谱，谢谢你看得起我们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点赞留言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